说哥哥怎样？你再说一次。哥哥，可是对章句，可是我很难句。然后哎。然后他也对我他对别人咳嗽。会怎样吗？会怎样啊？所以要干嘛？咳嗽要干嘛？太香呀。哦。不看医生会怎样？咳嗽啊。哦。生病咳嗽。然后呢？打针打，可能打，不打针，生病打针，这叫为吗？